上帝的手中。我再说第3次，你跟你旁边的说，你要把它放在，因为如果你没有把它放在上帝的手中，你到时候做出来的东西，我就不知道。摩西那时候40岁，聪明、智慧、知识，他学了埃及一切的律法、数学、天文，还有一切的卫生、下水道、建筑跟一切的智慧。可是摩西要用他的方式来做事情，上帝告诉他很清楚，在这40年的里面，他就在旷野流浪。可是神就在这40年当中帮助他。你知道，上一次上帝敲他的心门的那一刻，上帝是已经预备好的那一刻，阿们吗？第2个人是谁？请你跟我来看到他的名字叫做亚伯拉罕。很困难吗 ？OK， 继续。这个人名字叫做亚伯拉罕，在创世纪，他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16章第16节，夏甲给亚伯兰生以实玛利的时候，那一年，请问你亚伯拉罕几岁？亚伯拉罕是86岁。神也曾经告诉亚伯拉罕说：“你要有一个恩典，这个恩典是要成为许多人的父亲。你有一个恩典，就是你的后裔要遍满全地。”我要告诉你，当上帝跟亚伯拉罕说这句话的时候，亚伯拉罕心里很高兴。他为了要帮上帝完成这件事情，他就做了一个动作，就是娶了一个妾。这个妾的名字叫做夏甲。然后跟他生了一个儿子，他的名字叫做以实玛利。那如果你有机会去回教世界，他们会告诉你我们是谁的后裔，以实玛利的后裔。他也会告诉你我是亚伯拉罕的后裔和以实玛利的后裔。他会告诉你这个我们不是以撒的后裔。我告诉你，你知道当神告诉亚伯兰的时候，亚伯兰86岁，也做了一件跟摩西一样的事情。再一次过了13年，圣经厉害吧？你看，从16章16节，这是最后一节，到17章第1节，一跳就13年。亚伯拉罕几岁？99岁。神再一次的跟亚伯拉罕说：“亚伯拉罕，你还记不记得我跟你说的话？”亚伯拉罕那个时候一定觉得，上帝，你不要再讲笑话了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的老婆已经没有月经了啊。我们就算在一起，也没有办法生孩子啊。可是上帝说，这个时候就是我要给你孩子的时候啊。你知道你的梦想在神的手中，你的祷告在神的手中，很多时候是感觉没有办法成就的。可是神却要用他的方式，让你的梦想在他的手中可以被成就。同意的说，你有没有跟面包师傅学过做面包？有没有？你有没有在你的国中或者高中，在你的年龄成长过程当中做过家政课，做过这个男生上的课叫什么？公益课哦，是男生我都忘记了啊，我也是上公益的。对，你上过家政，你上过公益，你有没有做过那个东西？是在你觉得你很厉害，你决定要放弃老师对你的指导，然后去做那个蛋糕，去做那个菜，去做那个工艺品，然后结果很失败的经验有没有？有的会为什么？有很多人是放下。我当时也有相同的经验，而且我觉得我是我全班最厉害的。我还请我的父亲去买了木纹贴纸，然后我想要证明我做出来的一定是全班最漂亮的东西。结果做完那个东西之后，我发誓这一辈子再也不要看见它。你知道摩西的人生跟亚伯拉罕的人生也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当他们用自己的方法和努力去做的时候，他们也有一个期待。这个期待的结局就是，我再也不要看见这件事。上帝，你如果还要再告诉我，你以色列人出埃及3个字送给你，办不到，对不对？亚伯拉罕告诉上帝，你如果还要使用我生儿子出来，告诉你3个字，不可能。可是神说，就是在这个时候我要做，因为这时候才是你跟我合作的时候。你和我的生命当中，常常有很多的时候，并不太想跟上帝合作。我们常常只是祷告，要上帝盖印章而已。上帝，你要记得，我的儿子一定要考上台大 ，OK， 好，然后就开始祷告。
当然，你凭着信心去宣告，也求神来祝福你。但是你一定要在神的面前，常常的跟神在一起，让他帮助你去完成你生命当中的梦想。同意的说，不是凭着血气去做。我等一下会继续再跟你分享第三个人，他的名字叫做约瑟。其实后来看到创世纪37章第7节，约瑟做了一个梦，这个梦是什么？他梦见河口向他下拜，他梦见太阳、星星和月亮怎么样？向他怎么样？下拜。我要告诉你，他的爸爸就生气。啊，我你是安怎？你个人你摆的不要紧啊，你给我跟爸爸妈妈给你摆。可是你知道约瑟的梦里面，你能想象看，约瑟当时跟他的爸爸、跟他的哥哥讲这句话的时候，约瑟是怎么讲？我相信约瑟没有很谦卑的说：“爸爸，请你帮我查验我的梦好吗？我做了一个梦。”这样子，他可能是告诉他的爸爸和哥哥说：“我做了一个梦给哥，你们都要向我拜耶！哇，超赞的！”你知道，在约瑟的人生当中，你开始认识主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过程，但是我要求主祝福你。约瑟的生命当中有一个过程，这个过程是他也渴望看见一些事情的发生。可是我要问你一件事：摩西的梦想最后成就了没有？有。最后成就了没有？什么时候成就了？就在他开始回应上帝的时候，他的梦想产生之后的40年成就。请问你，亚伯拉罕的梦想成就了没有？多久之后成就？在13年之后才成就。约瑟的梦想有没有成就？有，也是在10多年之后才成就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在这些人的身上有一些很特别的事情。你在主的面前要继续的下去的时候，我要求神给你一个恩典。我读到这段圣经，我这个礼拜我们9月2号的经文是历代志的经文。我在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，我就开始跟主讲，我说主，你给我话，让我开始跟弟兄姐妹来分享这样的信息。摩西的梦想40年后成就，你知道约瑟的梦想，还有亚伯拉罕的梦想，都在10多年后成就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曾经在你的生命当中为你的家有梦想？有的人举手，手放下。你渴望为你的事业有梦想，举手。好，手放下。不管你为你的事业、为你的家、为你的孩子、为你生命中的所有的事情有任何的梦想，请你记得我要跟你说的以下的话，你告诉你旁边的人，把它交在上帝的手中。OK， 在上帝的手中。你知道我们都曾经很认真。我觉得人真的要学习谦卑，何等的不容易。我很喜欢陈牧师讲的一个例子：你要求别人钉你十字架，你知道你说主啊，我要跟你一起钉十字架，你知道你要跟主一起钉十字架的时候，是你自己钉你自己十字架的吗？不是，一定旁边有一个人帮你钉嘛。他的名字可能是林雨辰，对不对？好，他的名字可能是任何一个人，他帮你钉十字架。你知道神所拣选的人当中，他生命当中有一些的特质。我那时候在服侍，其实我今天在跟你分享，我心里面有很多的一个看见和领受。我自己本身在服侍，我常那时候在讲，在主日崇拜我在讲，我说如果上帝给我恩典，如果神要把我20岁之前的所有服侍的记录都涂掉，我都不会有怨言。我在20岁之前带校园团契，我在20岁之前在教会当执事，担任主日学校的，我在20岁之前在整个大专团契里面来服侍。我自己觉得我服侍是非常非常棒。可是我在20多岁的时候，当我开始更认识上帝的时候，我跟上帝讲了一句话，我说如果你要把我20岁之前的丰功伟业全部都拿走，阿尼玛我要听，你要听懂我要跟你说的事情。可能你会说，那有什么不好呢？你知道我刚进到我校园团契，我跟你们说过，简单提，我们从1个人到2个人，到10多个人，到20个人，主日学也一直增长到50、60个人以上。我开始觉得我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孩子。但是我在20多岁，我开始觉得后悔20岁之前所做的，是因为，请你听清楚，如果你没有办法把你手中的工作交给神，你在5年后会跟我有相同的后悔。因为当我站在25岁的这一年，看我20岁之前的人生，
我开始看见到，如果我那个时候有更多的祷告，如果我在这个时候有更多的交托，如果我在每一个计划的书写上面能